请收看《维新世界六祖大师法宝坛经啊，请教为师，敬不其归依舍摩外道，咱莫归依舍摩外道，舍摩外道，离开心以外，舍摩，离开心以外是外道，心外求法是外道。咱每个人都发有八万四千种，咱心内底本身就有。问心无愧，所以当时佛陀啊，在世出世时讲讲，你爱做个问心无愧、问心无愧的事啊，就是正道嘛。你呐，问心有愧的事，就是外道了嘛。当然啦，好，咱学这个法的哈，啊，学这个多嘞，好，我教过易经跟风水。过去对易经跟风水的解法呢，拢是以一种外求的方式来讲、来传，传到咩？大众拢是贪未了，贪真痴贪未了。当然我嘛讲外道，易经风水嘛外道。那么当下即生即世，咱就即就把这真正只大污底的正法，咱爱搞个正法、正法、正名、正证明嘛。将所有真正的吼离开心以外求道，离开心以外啊，一挂颠颠倒倒的讲法呢，咱爱把这个法，好讲法大家了解，依法去行。我这样在开这样的一个时间，开这样的一个钱。啊！一不厌其烦啊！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讲一寡遮个法，予大家了解着。你是万法，一切法不离心，一切法不离心。好啦，十月一号以后，我讲《风水真经》啊，从咱的安心法际为心中的安心法际。好，那么离道离心呢，就是。外道离开平衡的法则就是外道啊，平衡。人啊人中间，你敢来讲我爱，我敢来我讲我的利益，不顾大众的利益，你就是外道啊。爱的离开着大众共同的利益，就是外道啊。所以希望同修呢，那即马开始存无几工，哈、啊，阿弥陀经都结束啊，啊，这圆满就结束啊。啊，结束了，换做风水真经。风水经呢，还是都在谈心。风水的原则就是谈心而嘛，心，你来安详，你就有智慧来啊。自己我得了理一个家庭的生活，自己我得了理整个咱的人生嘛。所以咱这足侪人哦，敢那想讲哦，我要得到多，不管他人死活都是外道。恁哪操代志能够付出，尽量去付出多啊。啊！唔知咱的名调法师，我是双师这一讲啊，去台中道场的时啊，都伫底下咧。老师，哎，足奇怪啊！真侪众生哦，阮足侪信徒啦，拢哈、啊、师傅啊，我足善的了，哈、啊，足善好啦，好你足善好啦。阿弥陀佛，佛菩萨拢满咱的愿，你知影无？你知影无？佛菩萨拢满恁的愿呢？你两个哦，我做无用诶，好好道你做无用诶，好、哦、我做善诶，都好你做善诶，因为佛菩萨一慈悲你，做慈悲拢愿大个愿嘛，有求必应嘛。你要听这句条哦，有求必应，有求必应哦。你叫我哎，我做善诶，我都好你善啊，幸福我都得忘记，
然后你电风机，花个足艰苦诶，然后艰苦，反正都有求必应，佛菩萨拢是安尼人做出片。那么接下来了哈，老师，恁的地主呢，都不敢换，不敢换了。恁的地主，大家足欢喜诶，大家都足充满着欢喜心。是啊，我所谓地主，大家嘛足好呀，伊若无咧甲化散，侬化好呀，佛菩萨就管你的愿，互你足好呀，足好过日嘞。安尼你看，你爱注意哦。你若对朋友伫遐互相讲我作善的无要紧哦。你若对修行的师父啊，你讲师父啊，我作善的，你得保死哦。因为修行师父身边伊有天龙护法过来啊，你要作善就互你善啊，你要艰苦就互你艰苦啊，照常办你的愿哦。你知意思无？我爱对。我在地主甲你地主无共款，你地主拢发嗨嗨，说我这作善的时机无好啥无，无好你就真正就无还你的冤。我这徒弟拢嗨，我作善的，嘿，就真正当发作善的。安尼共款无，一天一地心啊不离心，爱去夹着夹。好，咱若想好就好，你想歹就歹。幻化为心，一念之间呐，决定你的贫富贵贱呐，这是安尼念嘛。所以大家吼，以后我来化缘，没有化散哦。我来化缘，要化散的是，我嘛帮你的缘咯，顺你的意啊。但是我嘛知影想，较好过节，较歹过节的是，我不用凊彩甲你化，袂啦嘿。你放心，你免惊，你免惊嘿。吼，所以咱的讲，得讲以讲为师。我以前嘛，甲各位讲，恁早时起来，学看露水，学看露水，露水。有一天去，我透早起来看露水，小溪底的露水，我真的看到内底的世界。目睭看，你心内底心眼，看了这世界，叫水静流里的世界。咱目睭大大粒，你目睭金壳壳，会分散，会出哩。你看一项呢，小块比豆子圆，哎，豆子，你看嘛，你看这露水也是来，这是透明，透明，你完全会清静下来，清静下来，你也足轻松啊啦。这静琉璃的世界，像琉璃嘛，再写露水的就，吼、哦，我迄都看了我啊，我觉得啊，谢谢，我甲神师拜三个礼，把迄个水珠拜，甲行三个礼，甲拜三吧。我找到净琉璃的世界，遐么清净，露水。所以你们找名师拜名师，我告诉你，到处都有啦，到处都有名师。你去看花，我最不爱看大蕊花，大蕊花伊讲我足骄傲的，吼、哦，你甲插骄傲的花大蕊啊，娇细蕊的花。角色类我给你看，哎呀，那么奇怪呢？角色类也结果嘛，遐尼完整。啊，这听过就叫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五脏俱全，迄个个性，伊嘛有个性啊。哦，那以前大家有一位先生，一生八九个后生一款，这生足济，这到尾上生了青面嘞，痴那烦恼啊呾，这个囝我老，我大个，我若死我都起袂，我都起袂，目睭起袂落啊。那么有一天拄大家在做大水，大家去做大水，囡仔就甲牵，牵了要互水流掉的。后摆生麻烦，较艰苦咧。囡仔咧，三无烦就生无烦，一边爸爸牵咧手，无扭扭扭着切啊，扭着掉水。爸爸，这啥？切啊啦！你看打一水会作证的，切啊打一水会作证的。恁爸爸惊一个呾，这囡仔会讲打水会作证，今日佫带倒转来，到尾啊咧。伊这老爸咧，所有的目睭青，好的目睭者，拢无咧饲老爸，干咧青面，咧算命咧饲老爸。
打一水会做这個，马上就割掉啊，割掉啊，觉悟到，你割掉为师，割掉就为师啊啦，好，迄就是你的老师啊。你那在打一水会做这個，意思讲，这侪囝啦，伊想，我这恁这侪囝咧，我在下底啊打一个会做这呢，打一个会做这呢，讲，割掉安尼俩，起来我操作转去，啊，迄个囝咧，到尾咧，就算命，算命饲老爸老母。啊，遐囝呢？遐目睭金的呢？做人拢做人去啊！哦，这是真奥妙啊！哦，我只体会中啊，伟大的大菩萨罗祖啊，下你一妙法，何只的目睭无看的人，残废的人，因会当照这个法普度众生、普利众生，甲真侪人生呢啊，指点明灯。或者一目睭清明的人，因会当去算命卜卦，去为大家解决点人明灯，人生的明灯，指点明灯。啊，指点明灯呢，咱清明呢，遐就是圣神啊，敢若老祖有传这个法，予清明的人会当来算命卜卦，甲人指点明灯，过去无阿囝。你看偌伟大啊，偌伟大！所以咱中国啦、大陆啦，哈啊，这个台湾啊，真侪算命馆的拢拜老祖，就是安尼，拜鬼谷子，拜鬼谷子。恁无注意到人像野手，无注意到人，无注意到老祖这样的伟大啊！一传这一法，吼、哦，说目睭无看的人，因会当指点众生的明灯。啊！吼，目睭无看，伊因为安尼呢，做这个工课呢，啊，会当饲个某、饲个囝、饲个家庭。你看，哦，所以老祖的伟大，伟大，这样子一个圣贤，干呢，老祖伊传这个法给前面的人，可以当受好用。第一届我去去请人卜卦错了，真正是，我迄阵时啊，几个字我拢无想捌啦，唔捌啦。哎，张先生，你问遐，你先烧香，甲鬼谷子拜，拜鬼谷子。我迄阵敢若知影孙膑的事，都鬼谷子尔。啊，你去拜鬼谷子，啊，我才来甲你卜卦。哎，我迄阵呢，因为我第一下去算命，啊，看了伊拜一轮，拜一轮王禅老祖、鬼谷子，我就足好奇啊。啊，卜出来卦，人家卜出来卦，我准甲有够准的，准甲足准的呢。哦，我甲你去着见，哎呦，这是大，这是鬼谷子真正厉害哦！我再小我去了解鬼谷子伊的法是啥，再去了解。啊，伊讲鬼谷子是阮青，这个墨会青年啊，无凡的人的祖师。伊予阮大家有饭好食，予阮会当成功立业，予足侪企业家就有阮甲因指点，予因会当减少失败。吼、哦，我对老祖的印象都好起来咧。啊，无想到十多年后咧，病一个凶啊死的，结果老祖就是伊咧甲小创治。但老祖，伊讲我找你足久啊咧，哎、欸，我阿兄我无看，吼、哦，我你我找你足久啊，我阿兄我无看，反正这边讲，那你身体若要好，好好甲大家配合咧。我都一天都无吼，免啦。啊，我伊字你背啦，我背啦，我卖啦，我字你背就好啦。好吧啦，免恁恁恁字，我字你背功德，你八分，我两分。啊，卖啦，无字天都无啦，卖啦，到啊较轮轮到啊路啊。啊，唔得七十一年病个什么死个死呀？吼，那老早嘞，啊，叫嘞谢老师个嘴开始啊。靠开口就甲讲足济，讲足济啦，讲个足趣味代志。我讲，鬼谷子咯，鬼谷子，我无想办。你唔爱画画，对无？你爱画画，我唔只相信你啊。吼、哦，啊，就开始咧。哦，你下着过去，你所学个，所行，所啥啥啦。啊，好啦好啦，我唔爱讲啊，我知啊啦。你知我知啦，无人其他无人知啊。吼、哦，我反正都。爱工作爱做完，爱做我来做完咩？反正我身体也好多话啦，身体也好，慢慢病，慢慢病死多话。迄阵老早笑笑，哈哈大笑来啊！哈，你的命，你若要留你的命，你就爱跟我配合。所以
一配合我免啦，三年多啊，免想这啦，三年，无想着一晃过二十冬，啊，过一晃就过一世人，啊，过一晃过一世人，啊，所以老祖，伊的慈悲，诸佛菩萨的慈悲，老祖时时开始，但最无鬼，迄鬼吼，都是咱一念头偏差的念头才有鬼。啊！所有一切的鬼妖魔鬼怪，拢是咱过去迄个人拢家己心念的问题。因拢是跟咱过去生有真深的深因缘，拢是咱的惯习。咱魔家遗弃了，他就是魔眷属。你讲是伊，你讲伊是魔眷属的时啊，你就是本身就是魔啊。你知无？你讲阿恁那魔眷属的时，你就是魔啊，心就是魔啊。你嘛，咱做善的诶，关照的是啊，我告诉各位，咱大概就是啊，这个佛菩萨的关照啊嘛。啊，所以啰嗦，迄东西一直一做着，一直开始，一直开始，甲我的心结啊，我嘛真惊鬼的人诶，我嘛足惊鬼的人。啊，你讲鬼伫倒位？是心头啦，心肝鬼啦。心量拍开，拢也无鬼；心量若无拍开的时，拢嘛有装鬼。家己就是鬼啊，还啥人鬼？家己就是鬼啊，有讲啥人鬼？所以各位同修吼，咱修的法门，把心打开来，大有其外，细有其内。我相信呢，咱大家哈过去以后，咱就足自在自如，都应着咱的六祖慧能大师所讲：皈依觉，两足尊，皈依净。利欲尊啊，皈依净呢，将中尊，将今日起清觉为师啊，称解为师，更不皈依邪魔外道，邪魔外道。啊！以自性三宝相助证明，自性三宝，自性三宝，作者一三宝。啊，三宝呢？咱皈依的佛法僧，嘛是三宝。好，咱的觉、正、净，嘛是觉、净、正、净，嘛是三宝。尤其呢，咱的本性都觉性。清净性，哈，加佛性，咱的三性一体，三性一体，哈，这是正讲咱的宝啊，正讲咱的三宝啊。咱人有清净性，清净的本性，哈，咱人有觉的本性，啊，咱有咱的自性，自悲的本性，自悲的本性，都是咱的三宝。相助证明，咱家己时时家己证明家己，我都是有这三项性。我觉性，咱就清觉为师，万能大事会恭敬十方，恭敬所有一切众生。咱就家己爱证明，咱免别人甲咱证明，免别人证明。现在咱佛家呢，咱迄个过去的古经大德大德呢。侬爱正正列道，爱对唔对？好，这是正确的正列道。但是咱个自己的证明，自己来证明这个道，咱用行嘛，两足尊嘛，两只脚来行嘛，啊实实在在去行嘛。你若无去行，你就无得证明。任何人家你正个高僧大德，吼，要自上善于家你证明。哎，你安尼对，你若无去做，无去行，你干来空虚梦想嘛无效。所以。啰嗦开始啊！你如何做到问心无愧上重要啊？做到问心无愧是上重要，这是自己证明，难免互人来证明，自己证明。那么接下来呢？咱所做的世间事呢？咱互社会，咱慢慢互人肯定，问心无愧，卖扰乱着社会。咱就证明了嘛，自己自修自证嘛，自修自证嘛，自证嘛，自修自证嘛。所以我二十年来咧，都做我开始哦，自修自证都啊，问心无愧。啊，你免问遐济，你家自己要去世界风度要问多的事，你做完好好事去做多啊，伊有困难帮忙他，
你有啥帮忙的话，要帮忙呢吼，啊，告诉他爱给他两分，啊的话，主修主精，哎，二十年来，真真的呢，吼、哦，我感觉这这个啰嗦说传的，足简单的话，咱只叫你去行，叫你去做。虽然呢，三宝相助证明啊，相助相相对自己家己证明，我做的事都无唔对，我做的是问心无愧，问我的心，是咪有迄个善心无？有善心无？咱就皈依嘛，迄个皈依，自性三宝啊啦，自性三宝。所以咱大家都自性三宝，咱好好珍惜。会出世做一个人，无简单。干啦！我讲迄只狗遐呢，甲动甲动，伊足赞叹我有机会出世做人，我是赞叹的。哦，迄狗遐，较早我呢三国归统呢。哦，即摆就足忏悔啊呢！阿弥陀佛咯，你唔知去投胎无？哦，阿弥陀佛，真心色啊，上好光明有你的份。哈哈，咩啦？哦，所以。即吼过去的错误，有当时啊，我来坐咧，家己爱作忏悔，自修自证自证，自修自证，家己证明。当一旦咱家己修持做反省忏悔以后，咱心会作安呢，咱会作快乐的。咱若快乐咧，你就证明着我的心是清净。原来我的心就是遐尼自卑，原来我都有迄个个性啊，都有迄个个性，哈，所以。以戒为师，以戒为师是无上的菩提，诶，这个菩提本，还个菩提果，一个人以戒为师，以戒为师，恁甲我中间是咱一个好姻缘俩，一段姻缘，一段姻缘呢，我所知影呢，讲出给各位知影，恁六个自性内底、本性内底、迄个菩提内底有啥物件，我提出给大家讲，哎，恁有这物件，你有未了？只是安尼提醒，安尼有迄物件，因为你无去注意到，既然有注意到，我先注意甲提，哎，你内底有金啊哦，内底有钻石哦，你免对我好奇哦，你内底有啥，你免去硬买哦，你从莫贪莫偷摕哦，你搞懂嘛？哎呦，那个就清清楚楚安尼念嘛，懂吗？哦，所以咱今日，为什么一直要讲六祖坛经呢？为什么工作班呢？我希望把所有一切经啊。好，这个圣贤所留落，用在咱当下的生活。看我讲，咱来了解了，恁等下一个月来用今所讲，用在生活中间，我想可能后个月咧，诶，第四礼拜咱照常去共修。好共修的是，我相信各位啊，这中间一个月来，恁心情、心境、心灵会更加安详，这是咱所希望的。好，好，今日咱课程到这一个段落哈。啊，请大家把心放松啊！啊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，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。东兴极乐国，阿弥陀佛。王道之国平天下，禅净双修见真心。老天赐福见天坛，足得流芳禅机山。王道之国平天下，禅净双修见真心。老天赐福见天坛。Yeah.